大家好，我是大家的朋友烤鸭力，没有错，各位，今天我们又是要买调料生我们的吉利虾了，我们的调料剩一只，但是我再买一个的话，我们的吉利虾没有错，吉利虾就升到加6了。那再来，我们就等个一两天，然后等到礼拜一的时候，各位。我们就可以从商店里面买每个礼拜可以买的那一只，加上再储值一只，这样子我们礼拜一吉利虾就瞬间下去了，各位没有错。那我们先储值储起来，买起来好不好？买起来。好，我们的调料取得哦，调料取得，我们的吉利虾可以加6了哦，没有错啊，各位就是这么快啊，比抽奖还快啊，是不是？抽奖还要看脸，看脸又不一定给我们直接买起来就升起来了，是不是？那有人问我，那明天要怎么办？明天不就空窗期了？各位观众不要怀疑有没有空窗期这件事情哦。明天我们就直接给他抽3句，好不好？抽3句抽起来。我们的3句还没有整套的预品呢，没有错，缺很大，3句要冲起来，没有错。好，我们的吉利虾没有错，看到没有？加6了，很开心，很开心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把我们的佛爷加到80啊，顺便升星升到5星啊。然后我们见面要来实测所有的范围暨天花板。有人跟我说啊，卡里大大，到底是我们的龙虾比较强，还是我们的一品锅比较强啊？各位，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啊，因为我的龙虾已经加7了，那我的那个一品锅才加4哦。那一品锅加7的时候，它的大技能就是它的绝招会再加趴数哦，那没有关系的，各位，反正那时候的龙虾是用抽奖抽上去的，好像只有喂1-2只调料哦。那我们的一品锅纯粹是用调料喂上去的。那我们等等直接来测试，看他们的伤害到底差多少。我也很直接的跟各位讲。如果我们打的兔兔一次打8只，那个兔兔，我们等等会用兔兔来试验哦。各位看一下哦，所有的数字大家都可以自己暂停的慢慢看哦，好不好？那再来可以暂停截图之后，再来慢慢听我说话。那如果说我个人认为，龙虾这只人物跟一品锅这只角色，他们是有实际上的差别的，因为一个有控制技能，一个没有，一个纯粹就是攻击的伤害技能。那问题来了，如果我们的龙虾跟我们的一品锅同时的 K22，但是他们的伤害，因为对方有8只，如果每只没有差到1000以上，我觉得龙虾就没有特点了哦。为什么？因为龙虾的状态是这样子，当对方有负面状态的时候，我们打它，我们还会穿透防御，是不是？好，就是简单来讲，就是会打得比较痛。好，那我们测试的方式很简单，我们测试的那一只，他们穿的善具会是同样一组，就是暴击，就是汤匙加40的那一组哦，对，所以他们的攻击力额外加的是一模一样的。那现在唯一有问题的就是我们的龙虾加7了，是不是？一品锅100级，那其实他们2个这样子差起来，我相信打出来的数值，一个100级，一个加7，这样子刚好互补嘛，是不是？这样子应该还蛮公平的，是不是？好，前2回合是孤独的，那我们一样用我们的羊肉炉小朋友跟我们的臭鳜鱼，帮对方降防，外加帮自己加暴击率哦。我们测试就是这样子，一个一个测，
到时候会让大家知道说，哎，到底是我们的一品锅比较强，还是我们的龙虾比较强？那佛爷等等也会测试，但是对佛爷比较不公平呐、因为佛爷才80几呀、加上他才加4啊。如果说佛爷也练到100级的，那这样子下去测试他的伤害，如果跟一品锅差不多的话，各位观众，那龙虾干嘛还练？是不是？那就不强了啊，是不是？好，所以各位一个方式去判断这些人物到底强不强哦。各位请看到底打多少 ？Amazing 啊，各位，我们的一品锅小弟弟打了65000啊，大家自己除以8吧，8 5 48 87 56 88 60。Oh my god， 各位，平均一只打了8000多起跳，是不是？太恐怖了，打65000，真的是有够无缘。好，我们的一品锅果然是传说中的范围技天花板，外加控制技能哦。如果你被他吹了这么一下，然后 CD 又重置，天哪，还需要玩吗？根本就不需要玩哦。所以佳期的一品锅小弟弟真的不是普通的强，好不好？虽然我才加4，好不好？那么下一个阶段，吉利下佳期之后，再来就换一品锅好了，好不好？对，没有错。因为打那个什么组织网，或者是那个什么工会网，或者是活动网，我其实都随意呀，不是很喜欢跟人家抢第一名，是不是？第一名就让给别人就好了。好，再来，我们现在测试我们的龙虾小弟弟。对，这是我第一只开气花的龙虾小弟弟，到底他会不会让我们失望？他其实也91级了，不是普通的没长大，他还算是蛮强悍的，好不好？蛮强悍的，但是到底会不会让我失望，这又是另外一回事了，好不好？因为当初有龙虾的时候，我是觉得龙虾应该是哇范围技的超级输出手啊，因为人家也 po 文说什么他是那个天花板嘛，其实很多人都会说这一只哪一只是天花板，但是那个是纯粹个人感觉懂吗，各位？所以他不是真的很专业的，非常专业的那个 po 文。那我们现在最专业的就是我了，就是我靠腰力了，最专业的 po 文在这里，好不好？同样的附属状态下，我们直接给他测试一轮，看谁的伤害最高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前2轮是孤独且寂寞的，没有错啊，因为放完之后下一轮就不能测试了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要忍一下，忍一下。那其实有些人在打兔兔，说他打了十几回合啊，好久。我跟各位讲啊，你在打兔兔的时候，记得第1回合千万不要放什么大技能，好不好？你要放大技能，至少要从第2回合开始，因为对面的兔兔才够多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我们专心的来看我们的龙虾小弟弟能打多少。那一样技能给他这样子放，来速度给他调慢一点，1好。来看我们的龙虾会不会让我们失望？来，哦，慢动作啊，各位。好，来能打多少呢？一样是报到变变给。68000，各位，68000等于是多我们的一品锅3000而已，没有错，让我有一点失望啊，各位，多了3000而已，不是很优啊？为什么呢？如果我的一品锅加7之后，好像又多了几十%的攻击力，那我相信完完全全就是超过我们的龙虾先生了。虽然我们的龙虾还有9级可以升，但是我相信多的那个趴数应该到时候是一品锅攻击力比较高哦，好不好？所以各位有一品锅又有龙虾的人，这时候就给各位一个方向了，好不好？麻烦一下要练的人直接练一品锅了，龙虾先放着，好不好？对对对，因为我觉得真的是差太多了。
因为各位不要忘记，我们的龙虾是没有控制技能的哦，不管是它的大技能或者是小技能，完完全全都没有控制的哦。那我们的一品锅小技能是中毒吗？是不是？大技能是干嘛？是 C 让对面的 CD 全部重置嘛？是不是？好，那以同样的辅助角色来说，打出来的伤害竟然只差3000呐，各位。所以由此可见呢，破防这件事情啊，真的不是很重要啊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有些角色可能破防你会打快一点点哦。但是，毕竟你把资源这样子投入进去的时候，你发现打出来的数字才差那么一枚枚，我是觉得不划算，对，不划算。那加上我们的一品锅可以打 PVP， 我们的龙虾虽然也可以打 PVP， 但是如果说以现在来说，一品锅完完全全取代了我们的龙虾，那么到时候等测试，我会把龙虾直接拿下来，然后用哪几只打呢？我们等会用佛爷、一品锅，还有我们的八仙怪，没有错。为什么？我等会解释给各位听，为什么要这样子用哦。那其实前面也有跟各位解释过为什么了，到底为什么要把龙虾换下来哦？在 PVP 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不是你的伤害多高，同样的等级下，绝对重点不在于伤害多高，而是你能够施予给对方的控制技能到底有多多。我之前就说过，当你控制技能够多的时候，能够把对方定在原地定到10啊，没有错，各位你没有听错，定在原地定到10。那等会测试一次给大家知道什么叫做定在原地定到10。好，来，我们这时候来测试一下我们的佛爷，看能够打多少。哦，这对佛也不是很公平呐、降防才降到4只啊，没有关系的，反正我们的佛也就是一个控制角，没有错，控制角。哦，也是爆到病病给各位，但是其实佛爷现在打47000，我觉得不意外哦，因为他并不是练到100级的角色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，我觉得我不会把佛爷的定位在输出手，因为他在 PVP 的时候，我只会对他放效果命中哦，我绝对不可能放暴击率哦。所以，我们暴击爆那么高，其实真的在打 PVP 的时候是不是很准的？因为在 PVP 的时候，我会把暴击率的拿下来换成效果命中。来换我们的晕技哦，对，晕住对方就对了嘛，各位懂了吗？所以测试佛爷其实没有太大的意义哦，只是让大家知道说，佛爷其实他的伤害也是不低的，好不好？不要小看佛爷，我相信有一天等到佛爷100级的时候，没有错，各位100级的时候。应该也是能够打将近6万左右的嘛，是不是？希望啊，好不好？我也不知道能打多少啊，到时候希望能够打6万左右，好不好？否则我怕很多佛爷的粉丝会心碎呀，各位不要心碎，好不好？啊，来，我们现在调一下我们的3G，准备要给他拼一波 PVP 哦，我们直接给他666刷过去，好不好？顺便让各位看看，就是我之前说过的，如果我有角色的话，我会怎么配置，我上狙又怎么用。那好，我们的输出手八仙跟我们的谁？没有错，我们的一品锅我们会放暴击的。那有些人会问我说，你不是说要放全范围技吗？
各位观众没有错，能放全范围技那是最好。但是我现在这样子看起来，又有控制又有范围的，除了一品锅跟我们的佛爷之外，剩下的一个人选，在我心目中大概就剩下八仙过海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八仙过海很简单，各位，他的小技能让 CD 加一回合啊，各位，这不是开玩笑的，加一回合。简单来说，大家等等看了就知道了，加一回合多好用，就等于是晕了一回合哦。那晕技跟延后一回合是有差别的，差别在晕技是怎样？晕技是连动都不能动，但是我们的延后一回合是还可以普攻哦。但是以高手对决来说，那个普攻真的没什么 feeling 啊，伤害太低了。我说真的。好，各位，请大家看一下这一组的效果是最稳定的哦。为什么最稳定的？因为很简单呐，各位，其实你的吉利虾可以换成手扒鸡。为什么可以换成手扒鸡？你直接给它标6轮呐，应该对面就死光光了，因为你还有八仙过海啊，要带走2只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呀。但是唯一的问题就是，你如果没有用捕师的话，很怕被对方的老师翻船。为什么？对方如果有八仙跟老师的话，在很高的几率下，你的技能会被对方给打乱掉哦。所以你用吉利虾的时候，就算你被打乱掉的时候，你也可以跟他撑回合数，撑到你的 CD 正常了，直接再带走他们哦，没有错。那各位请看哦，这就是我跟各位说的，什么叫做控制技很重要。那你看我们的电脑也真的是不拉巴的织8毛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各位，我又骂脏话了。为什么我会这样子讲？各位注意看呐，我的控制技也好，我的晕技也好，打过去都是对方的老师没有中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不是很阴险吗？他当我3岁都感觉不出来他的那个故意嘛，就是很故意的几率有没有？永远都是老师晕不到，永远都是老师没有放到 CD 减1，没有错啊。所以各位观众，有些时候不要太相信 PVP 的几率哦。电脑很贱呐，没有错啊，电脑真的很贱呐，贱到让你受不了。明明就只有10%的机遇，结果它还是发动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各位不要相信 PVP 的几率，好不好？你太相信它，你会被电爆，你知道吗？被电爆。那好，各位观众，看我这4只角色是不是感觉非常的强悍？没有错，非常的强悍。那也让各位知道一件事情哦。当初我说过，你能够一只收那是最好，能够全部一起收那也不错。那这个组队刚好介于在范围收跟个体收的中间值哦。然后它的控制技又绝对的足够多，怎么样叫做绝对足够多？你看，我们的佛爷小弟弟没有错，小技能是个体技，虽然没什么用，是不是没什么用？好了，但是他的大绝是晕1回合啊，没有错啊，晕1回合啊，全部啊。好了，再来我们的谁？一品国。小技能是范围中毒，也是范围技；大技能是范围的全部 CD 重新算哦，重新开始算了，真的是有够强悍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八仙过海，八仙过海是在我们的壁咚还没有出来的时候是谁？没有错，最强的个体角色在壁咚还没出来的时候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壁咚还没出来，他最强。重点是他的小技能，没有错，他的小技能
他的小技能够让对方的 CD 加1哦，也就是说，本来他这一回合要补血了。磨刀霍霍老师准备给大家解状态的时候，要放的时候，我们的八仙馆噔，结果他这一回合不能解状态了，是不是？那这一回合不能解状态了，他就要等下一回合。那下一回合，如果我的佛爷给他冲下去，没有错。如果晕到他的时候，是不是就不能解状态了？没有错。所以有些时候技能是环环相扣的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有些人问我说，我们的遇到螃蟹怎么办呢？各位观众，我教各位遇到螃蟹怎么办，好不好？你所有的人物对着他的螃蟹猛 K 就对了，不要怀疑，各位猛 K 就对了。不管他排什么角色，猛 K 他的螃蟹就是 K 爆他就对了。为什么 K 爆它？你先把他的螃蟹血 K 到剩下1万左右，再来就不用管他了，再来就 K 其他的，因为再来他会自杀，对啊，他血剩下1万的时候打真的不痛啊，各位真的不痛啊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好不好？况且我们有啪啪发电吉利虾，是不是10万伏特的吉利虾？所以没有在怕的啊，是不是？好，来那打我们的螃蟹就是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就算它有吉利虾，我们也不管，直接 K 爆它就对了。你看，直接 K 爆，不啰嗦，直接 K 爆，全部就是点着吉利虾，不是点着吉利虾，全部就是点着它的螃蟹，没有错。我们就是欺负它的螃蟹，欺负到死。对，所以为什么我会说，除非你的等级非常的高，用你的等级压制对手，否则你的螃蟹真的没什么用啊。还有你的螃蟹血3万，但是如果说你同样都是100级的角色，还需要放上螃蟹吗？不需要啊，各位。对，螃蟹的暖机要很久。要4回合至5回合，但是我问各位，在这4、5回合之间可以发生多少事情了？佛爷的控制技、八仙的延后 CD， 还有我们的一品锅，直接见面的给你什么？没有错 ，CD 重置哦。那在这些状态下，你觉得你的螃蟹技能放得出来吗？放不出来哦，各位。同样的等级下，人家要欺负你的螃蟹，真的是太简单了。除非你是傻傻的准备跟他拼伤害的人哦。各位记住一件事情，在 PVP 不要纯粹的拼伤害哦，要用脑子。各位记住，用你的脑子跟他打，好不好？不要傻傻的往前冲，有没有？傻笑跌倒撞榴莲，有没有？跟我们的吉利虾一样，傻笑跌倒撞榴莲，撞到头都肿起来，还在补血，是不是？为什么他的头发是橘色的？很简单嘛，因为一直撞到榴莲，头一直流血，然后一直帮自己补血。本来黑色的发色就染成橘色的了啊，是不是？好，来，所以各位记住一件事情，我们要自取，好不好？我们是有深度的人呐、是不是？我们不是靠蛮力的好吗？对，我们是靠深度的头脑，我们是有智慧的人哦，好不好？所以有智慧的组队已经给各位了，好不好？那没有这一组的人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那不重要啊 ，PVP 我们可以随便刷随便输，然后就领水蜜桃，好不好？领拉山的水蜜桃，领一领就去买东西了。我们不用跟他们争强斗狠，好不好？我们放他们一把，我们不跟他们争强斗狠。啊，没有错，各位。那今天测试这样子，大概就告一个段落了。我们的范围技大概就告一个段落咯。那这也是因为前几天有人问我说，到底是我的佛爷比较强，还是我的一品锅比较强，还是我的龙虾比较强？那在此就展示给各位看的哦。那也希望给各位带来一些开窍，给各位开窍了哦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大概到这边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。
那大家拜拜。